昨天晚上新北市三重呢发生了不但歹徒偷东西还把店员给刺伤的案件。据了解，这个小偷到五金百货商店不停的在女性用品区在徘徊，后来店员很机警啊，感觉这人怪怪的，当场抓到他偷东西，上前制止，却发生了扭打，后来这个店员的右大腿跟左上臂都受伤了，还好送医之后没有生命危险。人来人往的五金百货商店，这名头戴鸭舌帽、穿卡其外套的中年男子在卖场内东张西望，不停在女性用品区徘徊，看起来很诡异。果然，他趁机摸走好几样商品，掉头就想走。男店员上前制止，两人发生追逐扭打，店员遭到嫌犯随身携带的瑞士刀划伤。犯嫌是急于想要逃走，所以就情急之下就持他身上所携带的小瑞士刀将被害人刺伤。根据了解，嫌犯疑似为了太太在卖场内偷走化妆水、乳液、 BB 霜等大约价值2000块的商品，被机警的店员发现，即使在扭打过程中左手臂右小腿都被刀划伤，男店员还是勇敢制止嫌犯逃跑，让小偷能被赶到现场的远景制服。就蛮有正义感的。怎么说？因为他只要抓看，就是他蛮常在公司抓到很多小偷，几乎小偷都是他抓的。正义感十足，证明男店员已经不是第一次抓小偷，这回为了追贼，手脚都挂彩，英勇行为让人忍不住要给他一个赞。记者杨忠胜、周雨茹 SNG 小组新北市采访报道。